气血。上面已经提到，气是指机能，有的地方也指肉眼看不到的物质，是精微物质。血液指体质，狭义的血是专指血液。气血的关系，血为体，气为用。体是指本体，气为用。体质发挥机能，故称活体。生活的活，机能必有物质，必有体质才能发生。体质与机能的相称，这个是正常的体格。如果血盛气虚，体质超过机能，机能不足以分配。气盛血虚是机能超过体质，体质不足以消耗。这方面的治疗原则急重气，病情急的时候，就是调理机能为主，因机能变化迅速，缓呢重血，慢性病重血分，以体质的调理为重，因为体质它的变化很重要，它是根基。中医在治疗上还有一个原则是：女重血，男重气。这是因为男女生理有别，所以病变也有差异。女重血是女的以体质为主，因为女性的体质变化比较大。男重气，男子以机能为重，因为男性的机能变化比较剧烈。而这种体质和机能的为重，它是相互比较而言的，不是绝对的。正邪。所谓人的正是指生理机能及防御的能力。正气呢，就是身体对疾病的抵抗力，或者是产生的抗体，对外邪产生的抗体。而邪呢，是指病理变化及致病的因子。邪气就是致人害病的致病因子及其病势。正气不足是活力下降，多见于内伤的病变。邪气太盛，病势上升，多见于外感的病。先天后天，这个大家都比较熟悉。所以先天主要是说的是肾，后天呢是脾。所谓肾，是指人体生长、发育、生殖的基本物质不光是那个肾脏，实际上这里边还包含了有内分泌的成分在里边。所以脾呢，后天这个脾胃，它是指消化、吸收营养的这个生化转变。实际上后天这个脾，中医的脾，它是一个大的系统二者之间的关系呢，脾根于肾，肾是发挥力量的物质基础，而肾呢必赖脾，也必须脾，是形成体质的这个机能条件。
先后天之间的关系啊，一个是基础，一个是条件。人在开始是机制的遗传，又叫基因的遗传。那么其后呢？后天就是营养发育，那就是后天的这个责任了，多了。肾它有继承的这个作用，它是先天嘛，通过胚胎的形成，而脾呢，它是最终完成了个体的成长，而个体的形成，最先的形成，它是肾的功能啊，最后个体的完成啊，这个人体的长成，这个是脾的功能。因此概括的说，先天到后天具备后天的条件，完成机制的遗传，也就是基因的胚胎的形成啊，营养发育。另外有几个词啊，用现代语言解释一下。那么骨气是什么呢？骨气，五谷的谷，它是指后天营养发育的这种物质，也是保持先天的根源，这是骨气。我们再看看寒热、虚实、表里、标本。寒热，所谓寒啊，是指阴邪伤阳气，伤阳，阳伤则阴盛，表现是能量代谢的降低，体温的不足，体温不足就怕冷了，这是寒啊，这是寒。热是指阳毒伤阴，也可以说是阳邪伤阴。阴伤则阳亢，它的表现是能量代谢增高，体温上升，与寒症与寒相反的方向相反。什么是这个阳邪呢？风邪、火邪、燥邪等等，这些属于阳邪。阳邪它伤阴液，它伤阴，阴气伤了，阴液伤了，那么阳气就亢盛。阳气亢盛表现为代谢增高，体温要上升。虚实呢？虚实正气不足，阴血虚少，阳虚气弱这是虚啊。它表现为是身体的衰弱，为机能的低下，与体质的亏损。机能低下，那是气虚；体质亏损，表现为血虚。主要是内伤病变总体表现为抗力不足，这是气虚。虚是指体虚，是正气不足。那么实症呢？邪有余，邪气有余，是实症。阳实热亢，阴实寒盛，它是指病变病势比较亢盛。
表现为抗力，就是通常是外感病变，表现为病原体的急性侵入，邪气盛，就是实症。同时正气也不虚，这种时候正邪交争出现一种。表里呢，外感风寒，有阳中的阴，有阳中阳，外感病的初期阶段。人体对致病因子的是防御反应是。因为表述阳嘛，表述阳，如果是表寒，就是阳中的阴；如果表热，就是阳中阳了啊，是阳中阳。里症是进入里边的，进入了人体内部的这个寒热，它有阴中阳，有阴中阴，这个时候防御反应消失了，内脏功能及代谢明显障碍，神经失调、气滞、循环障碍、血瘀、机能亢盛、热象、机能衰弱、虚寒等等属于里。另外还有一种半表里，半表半里的，这是中医里边一个特定的词汇。这种情况，人体的防御反应还在，同时已出现明显的内脏功能及代谢障碍，表现为寒热。它有时候也指人的浆膜、脑脊膜，还有淋巴系统的这种疾病。中医的表述，这种是少阳症，就是寒热往来口苦咽干、目眩这样一些情况。少阳症，它就是半表半里的。内标本，内阴、外阴，有主有次，新旧、正邪，有缓有急，病情复杂，互相关联，既有全面性，又有轻重缓急之分。如病因，先具备了内因，才以感受外因。那么这个内因就是本，外因是标。又如正邪和邪气抗力强，它是正气做，不容易感染疾病。这个地方正气是本，邪气是标，本不虚，那么邪就不容易入侵。从原因来看，外因是标，内因是本。因为外界的致病因子，它往往要通过内因起作用。从正邪来看，邪气为标，正气为本。疾病多数是乘虚而入，抗力强就不容易感染疾病，所以我们经常要扶正。新病旧病来看，新病是标，旧病为本。旧病往往成为新病的内因，